重点是因为老板想要把这个三十计做到最强最大，对不对？因为 他给我一个目标嘛，雷斌，你拿起三十计，我要这个三十计成为最强最大的一个组织。哇，你听完过后你要不要？肯定要嘛，对不对？因为反正我都要赚钱嘛，老板我不会的嘞，不用紧，你跟着我方法。那如果老板讲了这句话，老板是不是要很忽略的帮我？哎，我有机会的，所以我就很快在一年半拿到这个三十计。谁帮我们的？公司，对不对？公司支持嘛，然后让我有机会得到第一名嘛。那你觉得立威这个老板会放过吗？他绝对不会放过的，他很认真的帮助我们公司，他用我们这个三十计来做标志啊，就是把这个三十计来激发下面的人，那些36啦、36，哎，为什么这个冰猫啊都可以做到？有没有？他是用这个方法来激发他们来追上来，他们一直追，一直追，一直追，我们一直在跑这个跑。如果我们不跑的话，我们就给人家超越了，对不对？所以我很感恩所有现在的组织的每一个会员，没有你们哪里有可能有嘛，对不对？希望下面的人上来，我们才可以上来嘛，对不对？如果你们不上来，我们讲上来。所以我们最主要的问题是，你们认同三十七强吗？强，强，都是自己人嘛，对不对？所以必须要真的很认真，因为这个目标特别大。老板一宣布这个组织的问题来讲，每个在 M 住我们，哇！跟你讲，我这几个月哦，那脑袋里面好像杀出来一样，哇！一直在入我的头啊，为什么？因为我紧张啊，要给人家超越的话，真的是感觉到我们白做这十多年了，对不对？白混了这个三十几十多年了，给人家超越 ，no！ 你看啊，我们讲开胃锅的话，为什么他发飞马器不够吗？飞马六已经活死掉了。对不对？六条线，哦，他要去哪里玩一世界，根本就可以的。因为为了三十七来得标这个飞马器，来证明上我们三十七是强的。那我们给乔文哥一个掌声。我们仔细的一讲，还要飞马九六环了，要超越我，你看，很明显的嘛，对不对？啊，逼我嘞，对不对？跟我挑战。先跟你讲啊，李斌啊，不是我没有跟你讲啊，我要去，我要天龙主席啊，也不要我去上来了啊。你看他已经激发我了，哪里可以的，对不对？啊，会使死未使倒，对不对？所以都大家都是自己人，今天来到这里，当然我们必须要把人炒到加拿大，对不对？这里每一个人如果带到几个人的话，我们就做嘛，对。哎，你知道印尼多少个人吗？孔明。他们自己考命 80% 他都要印尼的人，哇，听完后啊，妹妹大喊打桌子的人，不 ，no， 为什么是你讲80%，不是我80%？试试看呐、啊，哎，你看，多么强的这个大姐大，对不对？哪里可以别想一输回来新加坡啦？对呀、啊，必须要强，我们从新加坡开始的嘞，对对对对，都是自己人，对，都是激发来激发去，把我们真的。SIC 没才多，11月25号，我们一定要证明给所有的那些别的组织的讲一下，我们很强，因为老板已经宣布了，我们这里有飞马器啊，我要飞多少个飞马器啊，如果一个都做不到的话，真的是有些话不懂啊，怎么样讲？我们肯定很强，我们已经知道有很多个在打了，从飞马二就打到飞马器，懂你？这个打到你在印尼的。包括很多很多领导人在挑战，现在难吗？难，把今天做得到吗？每一个在场都做得到。所以最近我一直在出国，一直在跟人家谈飞马，飞马，飞马。忽然间，丁有学到一个比较特别，可以把你的组织的人脉炸出来，就是把你们的组织里面的人炸出来，就有用一个方法。想不想听？就是这个是一个方法，我感觉到也不错。我感觉到，如果我今天一个人讲，第二个人不认同，可能这个方法就不对的。我就开始这几天一直在讲，跟这个讲，哎 ，OK 的，跟这个印尼讲 OK 的，我在那个台湾的讲 OK 的，我在跟那个马来西亚讲 OK 的，每个人都很希望我张嘴，我要抢那张嘴嘞，对呀、啊，我讲你拿去烧，炖水这样喝下去就可以了。就是一个方法 ，OK， 好，我们来看一下，想不想成长里面的人脉？都是想赚钱，对不对？对对对，当然这个很底阶的，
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自己。如果你是小便的话，你是说如果刚刚开始的话就比较难，如果你刚刚开始的话必须上面那个人来帮助你。有没有大限的？你们自己有没有大限的？ 有些新人没有，对不对？新人没有嘛。如果大限就是说你在这里，你这个伙伴，这个是 you 啊，你这个伙伴，我先讲的这个我们才谈的，你是个领导，可是你下面这个没有大限，哎，就是这个很小哎，他可能有两个指数这样，哦 ，OK， 把你这个，你有一条大腿，就是你有一条大线在所有这边，你就可以用我刚等一下我讲的那个方法。为什么？因为你需要碰到这里的钱来给这里的人，明白吗？就是说，如果你是大线，你要把刚等一下我讲的那个，你必须要有一个大腿。你才有办法做，如果没有的话没有办法做，就是什么靠自己、okay? 靠自己去做，听得懂吗？所以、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啊，要有大限的人，你要舍得，有舍是不是有得？舍就有得嘛，你舍得越多你得的越多嘛。就是我现在如果我在看，我看哎哦，我这个还是小编，我就够他了，我就是支持他了，哦，我会给他奖金，我会给他 promotion，OK，、okay? promotion 啊 ，promotion 意思我不会给不丢，我会给钱 ，OK 吗？啊，这是一个很简单的一个问题 ，OK， 一个猴子，你给他一个香，你放一个香蕉和放钱，他会拿一遍香蕉，香蕉嘛，因为他猴子嘛。那你们如果放一个香蕉和放一个钱，你会拿哪里？钱啊，对对对，钱嘛。所以我们讲来讲去都是这个 S 来嘛，对不对？来到这里是要换钱，那要钱是不是要有组织？人脉就是钱脉嘛，对不对？没有人哪里有钱？ OK， 好，我们来看一下啊。如果不懂，你再问我。不懂的话，我们就坐下来谈。好，方法是这样啊。当然，这个就是你。你想把这个人的组织扎出来，这个 A， 对不对？我们讲谈，我们要跟人家讲谈，要把一个人带进来。我们讲卖产品 ，No， 我们讲生意，对不对？我们来是赚钱嘛，是想要人家人。如果今天我投资一个3988，那你要人家拿这个3988，当然你要讲得清楚吧，对不对？他才会拿钱出来嘛，对不对？如果这个3988可以让你赚200000一个月，有没有兴趣？有，你肯定嘛？这边是肯定，我先讲肯定先嘛，对不对？一定有兴趣的嘛。然后这个产品送给你是，这样好听一点的嘛，是不是好听一点点？这个产品是送给你是的，说外面卖什么价钱关我什么屁事，对不对？外面我一条才卖多少钱，我不关我的事啊。现在我是送你产品啊，你要的是这个户口，对不对？你要的就是这个户口可以让你赚200000，这样 OK 吗？这个人就讲哦，原来讲哎，怎么不错？来，我来帮你。当你这个 A 进来过后，就是你把这个人推进来，他必须要认同他才会来嘛，对不对？那我们可以请他10个人吃饭吗？找10个人出来，就是把 A 加上挖10个人出来，我请你吃饭 ，OK 吗？来帮你把人拉出来，这样 OK 吗？是请你吃饭，就是上面这个人要做这个动作，就是你是领导人，你必须要做这个动作，就是说你进来过后呢，你找10个人列名单，也不要叫那些你的孩子来吃饭啊，我请这个吃饭是要找生意人来配合，我来帮你谈，来赚这个钱，来让你赚200000，这样 OK 吗？人是不是出来了？然后或者是一个一个谈，或者自己做一个饭局，自己谈 OK 吗？哎，你们学的 OPP 是不是拿来用？对啊，会自己用嘛，对不对？不然的话就要参与我今晚的，不然参与我们的饭局，对不对？好，这样10个人里面用这个功力来跟他谈，来把4个人带出来 ，OK 吗？4个人 A、B、C、D。有时候你问我难吗？也是很难。可是你如果谈法好的话，
你不难的，要把这四个人找出来不难的，因为每个人都想赚200千，对不对？那如果这个四个人一进来的话，他是不是有赚钱？有没有赚钱？大概要回本的，产品是不是免费的？给、okay, 那上面这个人，我就讲好，我再给你1000块的 bonus 奖金 ，OK 吗？这样 OK 吗？为什么你可以给1000块呢？什么原因？看一下，你是不是有一个介绍费？有5个 p 总共是6个 p 6个介绍费，对不对？乘以339，大概是2000块，对吗？对不对？那给1000 OK 吗？对不对？好，给1000，我还有赚1000呢、啊，对啊，是不是给他1000？你还有赚1000，对不对？对。对啊，好，这样的问题来讲，第一个目标破关了，你可以讲1个月吗？完成这个问题，给他一个目标，给1个月你就要完成。你一完成的话，我就给你1000块。他是不是很努力的去追他的人？因为你要得到你的目标嘛，对不对？你给他1个月的时间来找14个人，对啊。找了出来过后呢，有可能1天就找出来了，有没有可能？对啊。然后这4个人出来过后呢，同样的，我给你第二个目标，好，把这个 A 找10个人出来吃饭，可以吗？选择吗？10个人吃饭，我有40个人吃饭，同样的，把这个人带到4个人出来，可以吗？OK 吗？这样 OK 吗？因为人是不是出来啊，一出来过后，如果他得标第4个人，我再给他一个3000块的奖金。为什么可以给呢？第一，你有没有赚钱？ Home 你这个户口赚6000，是不是赚6000？大概我们算好了，200清然后再出来，你赚6000，你是不是赚6000？因为你碰这边了，你有16个碰在这里，是不是碰这边？是不是？是不是跟他一样，也是赚6000？那你给6000，你赚6000，你给3000，你要赚3000，对不对？有没有赚钱？有。我们直销是不是要有人？哎，这个人赚6000，哦 ，OK 吗 ？OK。是不是赚钱？你赚很多钱的，对不对？要不要给下面的人你喜欢？啊、哦。完了，给的话你还会复制，如果一个做得到，全部做得到，你就没有办法。所以我们一定要会复制，对不对？哦，如果每一个人做得到的话，我就可以给你6000块，这样 OK 吗？用什么来吸引他？用这个奖金来吸引他。然后你又帮他，对不对？我又帮你，我们又来共同，喂，可以的，这个生意可以做的。我听完过后，我就感觉到有人帮我，哦，我坐在那边，当然要复制要学嘛，对不对？好了，这样的话多一层。如果每一个人带4个人，容易吗？容易啊、哦！就16人，现在什么？16个，你这16个赚多少钱吗？这个户口他会赚24千，它是一个数目字来的，是一个 calculation 来的，是不是？如果这样的话，他也赚24千，你觉得你赚多少钱？你赚24千呢、啊？很简单的，就买这个32套乘以399，包括 matching， 是不是40千？24千，对不对？那24千的话，我给他奖金10000块 ，OK 吗？可以。10000块好，哇，这个钱越来越大了，对不对？那你赚24千，你给10千，好，你给10千，你还有赚，你还有赚14千，要 OK 吗？这些人是不是出来了？是不是你要的结果？如果每一个人都是这样去谈复制 ，OK 吗？听得懂吗？懂。这个是赚钱的，有舍就有得，舍得越多得的越快。就是明明在做这个同样的动作啊，他舍得啊，对不对？是不是舍得？因为你做到吹沙给你一个分，驻扎两个吹沙给你2个分，你做到飞嘛，他给你什么分？有没有？你做到一环，他给你哎，还没如果做到一环的话，500万呢？哎，100万呢？1 million 呢？还没会拿到呢。如果我做到1000的话，我 1.5 million 呢？我做的，你看，为什么他就会来吸引我们呢？喵喵喵喵喵喵 ，key 有个探监规划 ，OK 吗 ？OK。再快多一个飞马霸 2 million 呢，
最后一个奖金就高了 ，4 million 的天龙手饰，哇啦！你看，里面用这些来吸引我们，我们用这个来吸引人家啊，同样的问题啊，是不是很大的钱，很多钱，一个小朋友赚10000。如果这个组织一直在走下去，同样每个人的肤质都一样的话，你上一天4套，一天哦，你赚多少钱呢？一天4套，慢慢下来，是不是越来越大？你可以赚多少钱？对不对？是不是你要的结果？那有没有行动？为什么今天你们做不到？做得到的，老板真的做得到的，只要有会议一起来。学这个谈法 OK 吗？这个谈法 OK 吗？ OK， 因为这个是很简单的一个数目字嘛，所以老板讲了嘛，你赚的是多少钱？几八千？这里几八千？你们赚几八千？180000呢，对不对？你赚180000呢，如果赚180000的话，给一点点出去的20%来请吃饭 OK 吗？ OK， 可以耶，还有赚80%呢，对不对？因为每一个介绍费，刚才以文讲的，每一个介绍费，你拿339，对不对？你是简单的呀，不会注释，没栏杆，对不对？对呀、啊，那有些人的组织里面至少碰2次啊，对不对？赚更多啊，对不对？如果赚更多的话，每一个人达到送他去泰国可以吗？哎，送他去雅加达可以吗？每一个一套我送你一个，每一套送你一个，整班人这里85个，带他去雅加达。对，培训会回来的话笑了，对不对？因为那个厂是37的，去到那边哇，人家37这样强啊，哇，37的这样威，哇，威风啊，对不对？那天我们要去那边，嗡嗡，不可以在那边静静在那边，啊，以前我们上厅来的时候，我们去会场的时候，我跟阿斌去那边的时候，我们没有声音啊。36在那边嘣嘣夹，落金柱，落金柱，我们在那边，我感觉到很渺小，对啊。当我们上来的时候，那落金柱不像，对啊，会强嘛，胜者为王嘛，对不对？是不是强？那我希望大家这里必须要有这种目的。当我们如果去到那边，每一个人做一点点的动作，随便来一来，微微一下，你看一人来个微声。那边如果15000人的话，一点点呢，整个爆炸耳聋啊，对不对？你带去的人啊，都被影响了，对不对？因为影响的影响力就是说有人啊，还有一条影响到吗？整班的如果是别人的人，影响个鬼啊，对不对？可以到不排解、啊，对吧？好像我去到雨龙，我们坐在那边的那个道理的 meeting， 36 Andy 坐在我旁边，当一讲到那个组织的问题，他在那边。为什么？因为我们全部占了90%都是我们37的人、啊、是不是很强？所以如果是我是他啦，你觉得我会怎么感觉？人就是这样的，很简单的，胜者为王，对啊，你要胜，要强。但是我真的很努力的去做我应该做的，这边跑那边跑。为什么？希望可以朝你们去的那个加拿大。我们先炒一轮好不好？我们先炒这个8号，礼拜天懂吗？8号，10:00，2点，懂吗？你们懂吗？好。我们有什么？36的见证会，对不对？在哪里？在不录。如果在这里的人，一人带着5个人的话，我写到那边，对不对？我希望你们，我们希望必须要炒人出来啊！当你炒人去那边的话，你相信我。我们一定会吵，他们也就会处理的，我也会处理的。哦，会处理什么？希望可以把这群人再吵，吵多一轮出来，然后准备什么？准备11月25号去到长安，对不对？对呀、啊，你们的目的是要赚钱啊，你们的目的是要人啊，然后你带人来，我们一个一个谈 ，OK 吗？你觉得 OK 吗？再谈吧，因为每个人来都要赚钱啊。那你如果你听得懂我在讲什么的话，你就很容易去复制了。不是卖产品呢，我不是跟你讲那个产品多好呢，我是跟你讲今天可以赚多少钱呢？是不是像这个结果？你想赚多少钱吗？等留下来，虽然你给了这个奖金我给你，然后你这个奖金你赚多少钱？哎，你赚很多钱呢，你赚那个2000、6000、30000，对不对？是不是30000啊？
第一轮2000，六天30天，三十二天，三十二天你才给多少天资金？14天，赚多少钱？18天。什么行业才好做？整个行业进展不一定，对不对？如果再复制多一轮呢？64就8000了。如果真正的是复制的话，谈清楚的话，每一个动作都一样的话，你是赚的，因为下来就是64了，对不对？这里碰这里，这个赚钱，这个64碰这里赚钱，中间里面64碰64也是满的，你说这个钱，你赚了100000，很明确的嘛，就是这样的嘛，对不对？是不是你们的结果？如果这样的问题来讲，快点找四个人出来了，配合一下。来玩游戏，找你那个小编，现在去找你的树里面的小编出来，跟他讲一下，来，我们来跟你玩一个游戏，就是这个游戏 ，OK 吗？水平啊，水平啊，你看不？水平。如果新人没有大编也没有小编嘛，这边平衡吧，对不对？希望上面的人帮你喽，你来做这个喽，对不对？如果你有大编的人，你也做这个动作来 support 下面的人喽。然后如果这个走的话，你是不是赚钱？你是铺这边，对呀，没错啊，这个是没错的，因为你这边这个 big， 你这边来碰这边的钱全部出来，对啊。当你碰完出来的时候呢，你这里再走到一条线，是不是和谐啊？又在碰这边，是不是？是不是再找多一个人出来来碰这边，对不对？如果今天聪明一点点，这两个户口都是你的。OK， 我们现在1月16号，如果得到凤凰的话，你会去哪里？波兰，波兰，然后要有4个，要把握Felix 3个，对不对？如果这样走下来的话，这里碰这里，这个是杜莎了没有？有没有杜莎了？这里是杜莎了吗？你这个户口是不是推上？对，这个是不是吹上？是，因为这个杜山嘛，这个杜山，这个是不是吹上？是，这是不是三粒？走多一粒，走多再多一个人就好了，好，复制四个人，然后四个人就是杜山了，这个也是三星，几个三星？四个，是不是四个三星？是，连续3个是不是 Phoenix？ 是，如果再走下去，是不是每一个都是这样？是，连一个几分？一天4分，一个月4分，对不对？一年有几个月？12个月。48分，是不是费满了？是。是啊，你这是费满了吗？是不是才没费满？要不要行动？要。对啊，如果再复制下去的话，你就是费满了。不用说，你一定要7个户口，2个户口你就可以全部费满了。你赚多少钱？几百千啊！几百千呢？你们不要啊？要，很多人都想要嘞。那有没有行动？有没有方法？有啊。有没有人帮你？有嘞。你的上面一定要帮你的。如果是我的话，我一定帮你的。为什么嘛？因为你赚钱，我都赚钱嘞。因为我在上面呢。所以这个行业就是要会懂得良心，你帮我，我帮你啊，对不对？你不帮我，你给我去死，我也死，你也死啊。你不赚钱，我也不赚钱啊。我们要配合啊。我们要跟人家配合啊，对不对？不是要你跟我配合，要你跟我配合，这样完蛋了。你不跟我配合，我不做啊，怎么办？我们必须要跟人家配合，可以跟伙伴配合，可以跟你的领导人配合，我们才会长久，对不对？对呀，没错的啊，这个行业就是没有气的，气还这么啊，轮起球仔还要不？你卖论是说，你不论不上，他一直都无聊，拜拜。那如果你轮回求财，哎，来，我奉献给你，来给你讲，替我扶持你。你的目的是什么？你的目的是要赚钱，对不对？对。对呀，就是这样。你来的目的是要赚钱的，你跟人家发脾气干嘛 ？Hello， 就撒羊胎先，因为你们都是我的老板嘞，全部这里都是我的老板嘞。你们赚钱是我赚钱，对不对？对。你们听我就完蛋了，对不对？对。所以我觉得大老板你们好，吃饱了没有？啊，请你们吃饭，带你们来，请无非有没有？为什么？因为我要赚钱啊。因为你们就是碰我那边的嘛，
对呀、啊，没错啊，所以你们必须要懂得这个制度，而且是百分之百赚钱。你们来的目的就是要赚钱，对不对？那你要赚钱的话，把你的币值弄高一点点，对不对？你越高，说明你赚的越多钱。如果从今天开始，零开始去找你的领导人出来坐下来谈，我是你的小编，老板你要讲一个，来，我们一起来把你的组织搭出来。哇，哪位？一个礼拜、两个礼拜、三个礼拜，活血了，砰砰砰砰砰，赚大钱了，今年大肥年，对不对？这里不工作了，你们要自己做你自己的组织了，就是因为，要懂，听得明白吗？如果不明白，必须要做出来的。其实我的 slide 已经做出来了，我那个 slide 已经做出来了。是如果给你看，你看不懂，有些人看不懂。啊，如果你今天明白我在讲什么的话 ，OK 的 ，OK 吗？还没有 ，OK 啊。所以真的，我们三十斤必须要处理的，所以我不可以这样。我发觉到我们三十斤那天也去 KL 表扬的，你说一下 KL 表扬的。大多数有啊，你见到的人数很多没？8000人，有没有看到？我去菲律宾的，16000人啊，16000人啊，那边那天轰轰轰，我的心里面跳，为什么你这人组织里面就轰轰轰轰？然后我跟你三十几去那边的时候，有没有感觉？哎，我有感觉的嘞，我有感觉，因为可能新加坡太好名了，有些人还没有去的，对不对？对呀、啊，要啊。如果你是一份子的话，你必须要出力啊，对不对？去到那边，嗡嗡嗡，不是我们要点什么，我们必须要有那种感觉，然后才可以影响到我们的伙伴，对不对？如果你去雅加达，你带了80多个人去，啊，去到那边，嗡嗡嗡，我跟你讲啊，哎，你跟我讲谈来，我跟你讲谈。我记得我有一天，我带了224个人，我还记得跟安利安，利安去，然后去那边什么，很多人都是新人啊，去到那边。看那个艾迪说，哭了半个小时，讲都没有讲到。那哭了，上了巴士说，哇，安利康不也考不内赛了？来讲座88套，77套对不对？77套，我还记得啊。为什么77套？感动到啊，对不对？就是因为那个场被感动啊。如果今天去到那个30G的那个我们的培训会，四面台。我跟你 guarantee 啊，我要老板带我30G的牌啊，听好啊，我要老板上台啊 ，OK， 拿到上台啊，带我阿戴阿戴，我跟阿戴讲了，我要带30G的牌，就是老板带着30G的牌来上台来做，我肯定的，知道。然后我们今天不要讲谁，我一定要逼他带，我一定要带，老板帮忙一下。带一下，反正你带了30G嘛，你必须要有那个牌嘛。什么？三嘞！刚刚你带上去，那天跟我谈嘞，你我要那个牌嘞。我他谈的时候，我就哎，绝对对，那天我一定肯定给你带。你不要跟我买，我送给你10个都好。对不对？我们为了什么？30G啊，都是自己人啊，对不对？对。我们要的是目标嘛，对不对？来就是要赚钱，对不对？对，赚钱。就是这简单，所以这个拜六可以带人去吗？今天开始，哎，这个礼拜可以带人去吗？可以。真的真的嘞，我真的要报名嘞。我们拿那个，一定拿那个房间，那个不是无限的啊、哦。Sorry 哦，我是要走那边，那个这个礼拜过去那边 ，OK 吗 ？OK。做得到吗？做得到。哎，真的要说你不要讲，做得到你要回去睡觉，不关我的事。如果你是一份子的话。这里一人带5个人的话，那天那个拜六礼拜那个礼拜天就爆满了，对不对？对。对呀、啊，不要跟我讲是什么 day 什么 day， 对不对？那天是我们三十七的 day。对。然后在下个礼拜我们还在做，然后累积这个人脉，带去雅加达 ，OK 吗 ？OK。真的哦 ，OK。所以我真的是希望大家出一点点力，我们是核心的。我真的这样努力的问题，就是因为希望这个三十七发扬光大，不可以给人家超越，一定要把它做出来。如果是三十七的人，你一定要把你的伙伴带进去，不然的话，我现在等一下我拍照，拍个照后让 video 一下。想不想去？大家，这里可以
ขอมิกนะเฮ้ยโอ้ใช่แล้วใช่ไพ่อะผู้กิจโอ้ใช่แล้วจังนะนั่นที่รู้ผมไม่อยู่ที่จาการ์ตาเดี๋ยวฮะสอรี่อย่าดีเพื่อชื่อเราชื่อความจริง因为如果你是三十岁的人你一定要做到这个目标对不对可以可以吗可以可以吗可以不是我讲的啊好今天就这样